这是大家期待非常非常久的日子，有高达将近有9天到11天的长假。你在金融商品市场，哎，今年还多三天哦，因为礼拜六不开盘嘛。2月23号，我记得没错的话，2月23号是礼拜六要上班上课，可是又是休市。那么基本上在金融商品市场上面操作呢，就很多人的一个所谓角度而言，都赚不到钱。可是它真的很鸡，哎呦，过年好，先讲吉祥话好了，来祝福大家好，在新的一年心想事成，万事如意，打麻将自摸，签乐透中头奖，而且乐透头奖还有头彩，还有再加码，记得一定要多去签。好，因为你在股票市场，你输的钱是输给主力做手，你在乐透彩，你没有抽到，你没有抽到，你没有签到也没有关系，至少你是把它有部分的盈余是捐给公益团体，更重要，你要懂得行善布施。今天忘了带行善布施，因为我每个月固定捐15000嘛。那15000，很多人说哇，老师你怎么捐那么多啊？不是捐那么多啦，就在于说人生每一个阶段有每一个的阶段的规划。就像我先给大家看一下东西哦。美国正式起诉华为，我不知道大家看华为，我是要让大家看这个东西，你知道吗？美国为什么这么讨厌华为？你有没有想过为什么？美国为什么这么讨厌华为？因为很简单啊，你知道美国的荣耀是什么？美国精神，美国精神，你在卖衣服哦。美国的荣耀是苹果，那我请问大家，华为，你看这 logo 有没有很机车？他是把苹果一直切切切切切切切，所以说没有，这题外话，这是题外话。所以说就是很多人哦，你在食物上面的一个水操作，哎，恭贺祝语都讲完哦，在食物上操作，你有没有想过为什么赚不到钱？因为很简单，你们的方式是不对的。一般人在食物上面的一个操作，你们看什么？你们看 KD， 你们看 MACD， 你们看波浪理论。可是我在节目当中，我就跟你强调，主力做手操作，它是架构在价格的一个水观念。就好像我请问大家，为什么你要拥有一个水主力心态嘛？如果你没有办法拥有主力心态，虽然说这是老调重调的问题，可是它再一次证明主力心态真的世界无敌重要。有哪一个投顾老师能在一月份第一个交易日1月2号的时候跟你预告主力心态是个标准空，就预告主力心态空，有没有一口气狂跌400点？同样，有哪一个老师能在1月4号当指数创下波段上面新低，跟你预告心态由空转多，而且我是连续做加码买进动作，即使遇到外资卖了5000多口，我有没有再一次跟你预告主力心态多？我有没有再一次在1月15号跟你预告空单你的空单 GG 的？基本上，我再给大家第二个建议。很多人他会一直认为说做期货很简单，我只要看大盘就好了。那你看大盘不看个股，你赚得到钱吗？不是每一个人跟我的会员生下来就是一模一样，他们很幸运。我也希望说呢，我在刚出道的时候，如果说有人教我如何去计算主力心态，我讲坦白，过去有很多冤枉路，我连走都不用走。可是当没有人教，今天有一个人这么样的好的一个老师，他直接传授给你，让你知道主力心态，让你知道为什么在1月15号我斩钉截铁跟你预告空头基金。难道你不懂得空间理论的计算？难道你不懂得周线是连续性的红灯吗？而这些垂手可得的东西，我是希望大家要去成长了。成长之后，你才有办法有这个肩膀去承担家里的一个重担，不要老是成为家里的一个所谓害群之马。所以这是为什么我在跟我强调，第一件事情你要选对投顾节目，你不要什么节目都看，然后每一个人每天跟你讲说我买最低卖最高，如果10万块资金给他操作的话，10万块呢在一年会变100亿，你想不想给他操作？啊，结果你的10万块有变100亿吗？你的10万块现在连10000块都没有了。因为输光光了，股票输完换期货，期货输完之后换选择权，选择权赌一把之后呢，你的5000块现在归零，高什么都没有了。这为什么？有时候我强调说，同志们，你要成长最主要的一个所谓原因。而且你看，我们是连续加码买进，好，来到日线关键价9778，我们还在做一个所谓加码买进动作。甚至1月18号，我们再一次跟你预告周线，它是个标准的一个所谓红灯，就是因为周线的红灯配合的主力心太多，配合的外资又做错边了。上个礼拜三，上个礼拜随便啦，1月23号的时候，我可以预告外资骑虎难下，结果外资当天卖了5762口，结果我们很清楚跟你预告，就是要往上看10000点，啊，就预告完之后，所有的事情有没有完完全全的成真？而这个成真对很多人而言，它是一个很大的一个所谓负担，因为金融商品市场是一个标准的零和赛局。我今天我赚了你的钱，我赚的心安理得，因为谢文恩
戴总他在节目当中有跟你预告，绝对不是那一种每天收完盘告诉你买最低卖最高，每天都大赚的一锤投顾老师啊。甚至于呢，来到了1月24号，我跟你预告外资卖错了啊，结果呢卖错完之后，我还跟你预告时间，我还跟你预告外资会疯狂做买进的动作，结果有没有完完全全成真？外资在上个礼拜有没有一口气买了9000多口？结果上个礼拜五一根红 K 棒，礼拜一又跳空开高，这是中长线的部分。那短线的部分，我们到底是怎么拿捏呢？很简单，我请问各位，礼拜一台北股市为什么开始陷入震荡？因为最主要的原因，在上个礼拜五我跟你预告收盘大于关键价，收盘小于 AC， 我需要向外资买的9000口。很多人看到外资买的9000口，后知后觉跟你讲说农历封关上看11000点，这么样的无知吗？我有我的一锤操作上面的一锤方法啊，结果呢预告完之后，礼拜一台北股市再创新高，我有叫我的会员买吗？你该买的时候是上个礼拜一到上个礼拜五，每天都买，礼拜一享受跳创高创波段新高的快感啊。那同样的，礼拜二台北股市为什么会出现往下跳水？因为很简单，台积电的事件真的是这样子吗？台积电的一锤跳水，难道没有人在礼拜一跟你预告主力心太空吗？没有一个人在礼拜二早上8:50跟你预告9905点，还有9880点，就是多方防守价吗？这是为什么你要去下载我们软体最主要原因？因为到底下载我们软体完之后，你能不能够在第一时间得到主力做手的方向？再一遍，主力做手知道台积电不管有没有出问题，他根本不在乎，他就是要让礼拜二跌。因为呢，他在礼拜一的时候他已经把空单给布下去了，他已经把空单给布下去，接下来主红色的部分代表主力心太多，绿色的部分代表主力心太空，他在放空，他当然要让这个行情跌，跌到哪里空间理论有没有再一次完完整整给大家做一个全方位的命中？这是为什么你要选择我们软体最主要原因，因为全市场上能在事情发生之前跟你做预告，事后让大家得到完整验证的少之又少。好，那么接下来这个行情到底该怎么看呢？其实呢，我之前呢，因为像我们的主持人都问我说，哎，接下来到底我们农历封关的时候，这些大事要怎么处理啊？基本上这个东西不用看了，不用看，你们看到答案的啦。美国政府关门，哎，开门完之后还要再关门哦，而且1月31号的一个谁连。不要乱指好不好？还有所谓的贸易的谈判，那基本上面对这么多变数，我先给大家一个观念，你知不知道大盘的月线它是红灯？知道哈，先有这个观念嘛。老师，红灯有这么样重要吗？再一遍哦，1月2号跟你预告主力心太空，一口气跌到1月4号。1月4号，我记得是礼拜五，我跟你预告周线红灯，就周线红灯完之后，哎，下个礼拜就涨了啊。就第二个礼拜，我又跟你预告周线红灯，就又涨了。那上个礼拜25号、18号跟你预告周线红灯，没错吧？结果呢，从20号到25号都涨。25号跟你预告周线还是红灯，结果这一个礼拜一台北股市创下波段新高。那再来一遍哦，你不知道月线红灯哦。那月线红灯，如果老天爷在这农历长假，因为中美贸易大战，我说过了要谈成很难，因为最主要原因在智慧财产权上面认定根本没办法认定。就像我举个例子，很多投顾老师很喜欢偷我的东西，好，他们现在也用什么心态、法人心态、大户心态，所有人都偷我的东西，难道我要说他们侵犯我的智慧财产权吗？他们反正他们东西只是 KD 改来改去，你们到最后就知道了。你只要用到软体，大概一个月，你100万的资金应该输到怎样50万？全台湾有主力心态，而且第一个叫做主力心态就是我谢文，我根本不在乎他们叫做什么，因为我根本不可能看比我烂的节目。那事实上我也没找到比我好的节目，因为我根本没有在看同步节目。那重点就在于说，既然大盘月线是红灯，你们到底怕什么啦？你到底怕什么啦？你到底怕什么啦？反转价这个价位再变哦，这价位啊，老师啊，不是11哦，11个大头啦，11111叫做人力银行啦，没有11啦，你想太多了。我跟大家吼，你不要等到吼来到这个价位你才去追，你会买在天花板。
你真的当你买在天花板之后，它再跌回到这边，你知道吗？你的钱全部都会输光。以我的一个所谓立场，我当然希望这九天的一个所谓年假是利空，因为开低它自然会走高，比较简单，比较简单。可是如果呢，你这九天年假是利多，你一开高主力做手就想卖，因为他知道什么？散户总算要回国了。好，等同于就我问你嘛，我问你嘛，如果说哈九天年假之后，我跳空开高三百点，你们会买吗？你们还是不会买，融资还会继续减肥。可是如果开低的情况之下，啊，都没有人要买哦，没有要买，我只能自己做上去啊，啊，不做上去的情况下，万般拉抬都是为出货啊，没人要买，我要怎么出货啦？好，这是开高跟开低它完全不一样的一个所谓的地方。这个箱型你一定要知道，如果你有索取我们关键报告，你可以帮我做验证。这个箱型你只要能够掌握到的情况之下，你要掌握五倍到八倍的空间非常非常简单，而二月份的一个所谓关键报告，我开放让大家去做一个所谓索取的一个所谓动作，同样在股票上面的一个所谓操作也都是一模一样。好，之前的一个所谓歌功颂德就不用再讲了嘛，不管包括合金的狮子涨停板，3532台盛科先放空反手做多，先三只跌停板再六只涨停板，我们就不用再讲了。这些歌功颂德你们都比我还清楚，这也让你了解我们的一个所谓功力。然后环球金卖在353块钱，因为开盘直接跳空破多嘛，这样你们觉得非常有趣。然后反手放空29华金科，华金科跌了三只跌停板，然后在关键报告里面呢，跟你预告呢，这些股票你要开始去留意它的一个所谓机会点，又得到一个所谓完全的命中。好，那基本上好，这次的一个所谓关键报告来再一遍哦。十二月底我给大家的一个所谓关键报告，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索取啊？当天的电话我真的不骗你，至少超过2000多通。然后索取完之后，大家都看看而已啦。为什么不敢买？因为一月你们知道很快就要封关了，不敢买。你们知道有红包，可是你们不敢抢。你知道差别在哪里吗？很简单，就差别在于主力心态。有哪一个老师在12月28号给大家的关键报告，就跟你预告5G，就跟你预告 PA， 就跟你预告散热模组？那时候没有人在讲5G，那时候没有人在讲散热模组里面的轻薄短小，就只有我谢天谢地谢恩。就预告完之后，有没有三只涨停板？有没有三只涨停板？三只涨停板之后，光环也高达将近有两只的涨停板。再从光环延伸到什么股票？延伸到3234的光环，332的双红，双红也是三只涨停板。然后之后所跟大家预告的良微乃至4953的液水微软，有没有高达三只涨停板之后，6290的良微持续做加码买进？也高达5只的涨停板，6245的一个利端，乃至再从金材来到3530的一个水，3530金像光，再从金像光到4953的微软，又重新操作。那问题为什么微软重新操作？你自己对下来看嘛，你是对下来看嘛？因为主力心态它是一个标准很多。好，可是现在好，就一般投资朋友的一个角度，谢老师啊，现在很难卡位耶。那到底有什么样的标的？你说现在叫我去买微软？去买金像光，去买良微也不对。我告诉大家，在这一份的关键报告里面，我找到一档股票，一档股票。我请问各位，选股的逻辑是什么？不管包括良微的液水股价，我们掌握了5只涨停板，可是它实际上真的涨一倍。那我请问大家，那多为什么会涨这么样的多？因为很简单，你仔细观察它的财报，它是一个三绿三升的股票。等等，我挑给大家的一个所谓股票，不管包括良微，不管包括金像光，不管包括4953微软，他们都是三绿三升，等同营业利率、毛利率，还有它的一个获利到成长。那么在这次关键报告里面，我们来赌一只好不好？一只就好，一只定天下。而且是有量有价股票，拍谁不是那种没量的股票。这家公司它的一个所谓 margin 高达将近有一倍， margin 的成长你要了解。大部分的电子公司目前都是毛三到四，毛三到四嘛，毛三到四等同于呢，做再多他们是冲数量，冲数量，难怪哈，第一美兵，第一这一心，啊，美兵刚才美做点外卖嘛，它的利润非常非常高。啊，第二这一心啊，最后一名的这电子业，因为电子业毛三到四，可是问题电子业为什么可以挂牌？那为什么卖冰的不能挂牌？因为很简单，电子业它是冲量，它是冲量，它把量冲得很大，冲很大的情况下，它的 revenue 看起来就非常非常可观。哦，就好像台湾的前五大，哇，每个月的营收好几百亿、好几千亿，你卖冰，你卖何况卖起来？你卖冰，你一个月可以卖1亿吗？不可能的啦。
那我请问大家啦，那如果把两个结合在一起呢，如果他营业利率成长，你有想过一家公司他营业利率成长一倍代表什么？他的产品具备非常非常恐怖的独占性，等于说笔电代工嘛，不是笔电代工没人要做嘛，然后面板也没人要做嘛，中国大陆红海变蓝海嘛，蓝海变红海随便啦。那如果一家公司它营业利率高达将近有一倍成长，代表它的产业具备一个所谓的进入的门槛，即5G 散热 PA， 还有包括什么？包括微软啊，包括金相关这些喷出去之后，谁将接棒？这一档标股无论如何你绝对不能错过。我在我的关键报告里面写得非常清楚，写得非常非常明白。你想要从农历封关之前没赚到没关系，农历封关之后千万不要再错过。要怎么掌握？赶快利用广告时间拨通电话进来索取我们的一个所谓关键报告。大家好，我是郑明娟。非凡商业台只要钱长大改版喽，黄金、债券、基金、投资商品最新的资讯全部都在最专业的理财节目，只要钱长大，掌握第一手的投资趋势，请锁定非凡商业台，只要钱长大。周一至周五上午九点到下午一点半，非凡抢先报，锁定非凡，掌握未来。商业台，台湾第一个财经电视台，锁定非凡，掌握未来。每天看这么多的数字在跳动，经过比较就会有意义。外行在看热闹时，内行的已经在看门道了。钱所衍生出来的食衣住行，这就是财经。全世界的任何风吹草动所产生的蝴蝶效应，就是我们要告诉你的财经。非凡商业台，周一至周五晚间八点到十点，股市现场，锁定非凡，掌握未来。还是祝福大家在新的一年心想事成，更重要除了发财之外，身体真的要顾好。其实呢，我讲坦白的，我是一个非常称职的一个所谓投顾老师。当大部分投顾老师呢三不五时就在观望的时候，我每天都出手，一定要出手嘛，不然我们收你的钱怎么收得下去啊？所以说就我的一个所谓身体，我讲坦白，不要看我这么壮哦，其实我病很多，毛病非常非常多，那我也不怕讲出来。你说哎呀，怎么可以讲自己的生命啊？这是事实啊，怕什么啦。那么这次的一个所谓关键报告，哇，有点难写。我大概写了一个礼拜多的一个时间，而且你看我下面在长青春痘，这是肠胃，肠胃不好才长这边嘛。
花很多时间去把它做一个所谓完成，因为很简单，不是很简单，很难完成，很简单呐、啊，可是过程非常非常痛苦。尤其这两个反转价，反转价，你无论如何你一定要知道啊，因为如果它先来到这一个所谓的区间，你去做多，你一定会被电到尸骨无存。因为二月份，相信我，二月份台北股市也是量缩。为什么二月份台北股市还是要量缩？因为很简单，有关于中美贸易大战的一个课税，你们知道什么时候要开始进行第二阶段吗？3月1日要开始吗？那更麻烦的地方就在于说，这一次美国股市涨太多，涨了1200多点，你们应该认识川普这个人吧？川普这个人我讲坦白蛮厉害的啦。他每次只要美国股市大跌，跌到乱七八糟的时候，他就说呢，中美贸易大战有好的进展。那现在呢，美国股市涨了1200多点，那你认为呢？接下来中美贸易谈判，他会给中国好脸色吗？当总统这样子随便讲几句话，蛮好赚钱的，我还蛮羡慕的。可是啊，所有东西都逃不出我的一个所谓主力心态。更重要的这一个，我刚跟大家报告过了，你错过双红三只涨停板，光环两只涨停板，你也错过稳茂三只的一个所谓涨停板，错过智邦乃至于智毅的三只涨停板，没关系，你也错过梁维的一个所谓五只涨停板。我刚跟大家报告过，你去看一下梁维基本面，为什么梁维可以涨那么多？因为他基本面真的不错。可是我又找到一家公司了，我们来拼一只就好了。它的基本面光营业利益率的部分，它是 QOQ 不是 YOY，QOQ 高达将近有一倍，代表它的产品具备一个独特性还有急迫性。这一档股票无论如何你一定要知道。更重要好，这一次好，我们第一次把 learning 的部分、学习的部分，还有你们最关心的什么被动元件啊、矽晶圆啊，我还是老话一句哦，这两个族群操作难度很高，可是我很喜欢操作。为什么？因为它的借券的一个所谓张数高，外资又故意的打个烟雾弹，买了一大堆它的一个所谓限股。那接下来到底该怎么看？在我们的关键报告，尤其呢，我是建议的，你先把这两个族群，因为大部分投资朋友手中绝对有被动一个矽晶圆，把这两个族群先处理好。那么他们的多空防守价，无论如何你一定要知道，因为唯有知道多空防守价，你才有自救的一个所谓能力。那更重要重点哈，我们这一次难得呢，可能是给大家的一个所谓的过年的作业啦。我们在里面有放一些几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所谓公式。当这些公式，如果说你知道的情况之下，我讲坦白的，市场上大部分的投顾老师，好了，我讲白一点啦。99%投顾老师都不是你的对手，我这样讲够清楚吧？学习哈，它是永无止境。学什么？来啦，不用像一般投顾老师哦，梁伟涨上来哈，然后就跟你讲梁伟涨70%、80%，我家多多乐乐也会看图啊，红色就大涨啊。微软涨上来哦，微软第二，微软第三。那我请问大家啦，全台湾有哪个老师啊，敢急杀买股票？全台湾有哪个老师敢急杀买股票？哎、欸，你敢急杀买那是你的哎、欸。翼龙电就要7块钱的。全台湾有哪一个老师敢6290梁维？啊，我梁维不好吗？啊，为什么我42.75买？啊，买完之后可以从42.75一口气涨到46块钱，高低点完全命中。那如果你知道这个计算公式的一个什么情况之下，你认为投顾老师有任何一个是你的一个所谓对手吗？同样的，你当你知道高低点的一个计算，一档环球金36块钱哦，36块钱哦，一档2492的华新科43块钱哦，老师那太过去太久远是对，太久远，那我们就看一下比较近期的好不好？看近期的一个所谓部分，有哪一个老师能在花最美的时候，礼拜一跳空开高？把环球金跟华新科同步做获利卖出的动作，那我问你嘛，那为什么要卖？为什么要卖？很多投顾老师你知道吗？礼拜五不敢追，只有礼拜一看到，礼拜五的晚上看到外资在半导体、矽晶圆、环球金买5000多张，国巨买5000多张，礼拜一全部追在天花板，那你还不赶快带枪来投靠？那当年老师在追的时候，我反而是利用这个急拉哦，环球金还看不是很明显。我请问大家，礼拜一的华金科往上急拉啊，往上急拉，为什么要卖？为什么卖？逻辑很简单，因为在礼拜一开盘前，我就知道它的压力在180.32，结果它开178块钱，我请问大家可以接受吗？可以接受吗？这为什么涨到180块的时候，我们懂得先卖？因为先卖完之后，先卖芋头酥，不是先卖芋头酥啊。不好笑，我觉得不好笑。
你超可能在169再接回来啊。所以这种盘中的一个所谓多空转换的技巧，我说真的啦，真的非常非常的一个所谓重要。那么这个公式的一个所谓部分我们都写在我们的关键报告里面。如果说你懂得如何去做一个所谓计算跟掌握，我还是老话一句，一人之上，我在你之上，其他投顾老师在你之下。过年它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所谓团聚团圆，更重要的学习的一个所谓好日子。就像我现在丢给你球的，丢给你问题哦，华新科、国巨、矽晶圆、信昌电，你有办法计算出它的月线的关键价吗？那如果月线红灯，那假设二月份回测月关键价，你要做多还放空？老师，我看到杀，当然放空。对，那恭喜你，你一定会空在地板，然后被嘎到天花板，然后就断头了。所以这是盘中的一个多空转换的技巧。所以这份关键报告超级无敌重要。第一个，有关于指数它的一个所谓空间上面的一个所谓变化，到底哪边是箱顶，到底哪边是箱顶，你只要能掌握，你可以掌握5倍到8倍的一个所谓机会，10万块让你变80万。第二个，我刚才所跟大家报告的，你错过梁维，你错过双红，你错过光环，你错过上权都没有关系。可是现阶段的一个所谓选股，你一定要精，你要懂得基本面的涵养，你要去寻找那一种业绩大爆发，具备独占性、具备独特性的一个产业，我在我们的关键报告里面有完整的一个所谓报道。第二件事情、第三件事情，有关于学习的部分，还是老话一句，过年是一个团圆的好日子，更是学习好日子。当大家在团圆打麻将的背后，你不要去跟人家打麻将嘛，你把我关键报告拿出来，把公式背起来，套用在几档股票，你练个100档，你练个1000档的股票，如果你还不会算，那就算了吧，那就下载软体好了啦。那不会算，那我没办法了。不会算，你就下载软体就对，不是说你不要笨哦，因为我只需要用到计算机里面加减乘除，里面琳琅满目，这是我给大家最好的一个所谓新春贺年礼物。如果说你每天看我节目，你得到事前预告，得到完整的一个所谓全方位的验证，这一次的二月份关键报告很重要，记得搞定网线拨通第二阶段，完完整全方下去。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一帆风顺吉星到，万事如意福临门。华信投顾祝您吉星临门。